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宇。上一次有跟大家分享过，在地震来的时候比较有效而且安全的应对方式。如果你还没看过那部影片的话，可以在这部影片结束之后点选推荐影片去看看哦。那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个我自己平常就在用的地震预警 App。如果你离震央比较远，它可以提前几秒，甚至提前数十秒，就告诉你地震要来了，而且还会告诉你大概多久会到，以及它预估的震度是多少，让你能够对即将要来的地震提早做准备。这样在地震发生的时候，你也比较不会那么慌乱。那么我们就开始喽。首先，我们先到 Play 商店去找到 KNY 台湾天气地震速报这个 App， 把它下载安装起来。安装之后，我们把它点开来，就可以进到这个 App 了。进来之后，第一件事情我们要先设定我们的位置，这样它才知道你人在哪里嘛。所以呢，右上角这边有一个定位的符号，我们把它点下去。这边你可以选择让它使用 GPS 去定位，或者是使用目前你自己指定的位置。好像我现在是使用指定的位置。那当然，如果你常常在移动的话，你常常跑来跑去的话，你就可以选这个目前位置，让它自动的去定位。那它在发警报的时候，会以你设定的那个位置为主。所以如果你人到了台北，但是你没有改，或者是你没有选用这个目前位置的话，它可能就会以台中的方式去发警报了。接着第二个，我们就要来做地震警报的设定。地震警报的话，请你从左上角这里有3条杠，把它打开来。打开之后，你可以在里面找到地震设定这个东西，再把它给点进去。那这边有分2个部分，一个叫地震报告，一个叫地震速报。那地震报告的话，它是在地震发生之后，过一段时间它就会给你一个当时发生地震的各个地方的震度，以及当时的规模，以及最大震度等等的资讯。所以这个并不是即时的，它是之后才给你的。那我们要接收的预警其实是下面这个地震速报的部分。这边有几个选项，我们一个一个来看看。首先第一个叫做接收地震速报，那这里面呢，你要把它打勾，才有办法接收这个预警。那里面它就会有插播画面、震度、警报、语音跟震动哦，所以这个部分一定要把它打勾。那这边可以接收模拟的画面，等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它画面来的时候是长怎样的。好，那这个地方是你可以去测试，看你是不是能够收得到啊。我们会跟 KNY 的主机去申请发送讯号，那过大概1到3分钟，你就会收到了。如果你没有收到的话，表示你的手机可能没有办法正常的收到这个警报。那这边有一个非常重要的，叫做地震速报本地震度等级。这个本地就是指你现在所在的位置，它的预估震度。好像这边我自己设定的是3级。点进来的话，其实你可以去设定任何等级的地震，如果我都让它跳警报的话，其实会蛮吵的。像是1级、2级的地震，基本上我们可以忽略。所以我自己的设定是3级地震以上，它才会响警报，这样我觉得是比较合理的。那在下面这里有它警报的时候，它要显示什么东西？比如说它要震动哦，它要不要开启手电筒？那如果你有勾开启手电筒的话，它就会闪烁。那这个主要是给有一些听不到声音的人，让他可以看得到手机在闪烁哦。那还有播报语音警报。那我自己的话是只有开启震动跟播放语音警报这2个部分。再来下面这个地方，你可以针对不同的警报去设定它的音量。那我自己的设定是3级大概只有一半，然后4级、5级、6级、7级就是全开了。那0、1、2级呢，我是完全没有开的。其实0、1、2级也不会收到啦，因为我自己设定是3级以上才会收到嘛。哦，所以这个你可以自己去做调整。那当你把它移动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个音量让你听听看。比如说我现在把3级警报往旁边移动一点点，像这样子。3级地震，3级地震，那你就可以自己去调整，你觉得那个等级的地震应该要有的音量啊，然后就比较不会被吓到这样子。那给大家看一下它实际的一个画面，就是模拟地震来的时候的画面。我们只要点这个地震速报模拟画面下去，就可以看得到它的画面了。像这样，我现在点下去，然后呢，它就会显示上面会有震度预估，然后大概几秒会到，然后同时它也会告诉你，就是接下来要来的是地震是几级的，然后这个震度预估是几级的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就算你的手机没有在你的手边，你也马上可以听得到警报声，然后知道接下来可能会有一个几级的地震过来。那同时，因为这个秒数其实通常不会太久通常就是几秒钟到几十秒钟所以呢，你就可以赶快进行一个避难的动作。那另外这个里面也会显示一个预估全台湾各地的震度是多少，所以如果手机在你手上的话，你马上就可以看到各地的预估震度了。
那我刚刚讲的赶快避难，并不是要你趁这个时间赶快往外跑或怎样，而是尽快的找到一个周围安全的地方进行 DCH。那什么是 DCH？ 这个东西等一下大家可以在片尾的推荐影片里面去看，那是目前公认最有效的一个地震避难方式，我觉得是大家一定要学起来的。那以前那个什么黄金三角理论，那个其实是错的，所以如果你还在用黄金三角理论的话，等一下那部影片你真的一定要去看一下。好了，那今天就是跟大家分享这个地震预警的 App。那它的原理其实也非常简单，地震发生的时候会产生2种波，一个叫 S 波，一个叫 P 波。那 P 波它比较快，可是它没什么破坏力。那 S 波它会比较慢，那就是我们平常感受到很强烈的震动，就是 S 波造成的。所以呢 P 波它会先到观测站，然后 S 波接着会到观测站。那观测站透过计算它的距离，然后就可以推算说，全台湾的震度大概是多少，然后大概哪些地方还有几秒钟那个波会抵达。这时候观测站的电脑再透过电磁波的方式把讯号传出去，那电磁波又比 P 波跟 S 波还要快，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很快速的收到这个预警，然后我们就有几秒钟的时间，甚至是几十秒的时间可以提早做反应。这就是目前我们台湾大部分地震预警系统在使用的一个方法，所以大家也可以稍微了解一下它的原理。不要说为什么我装了地震预警系统，可是地震是先发生的，然后预警系统才让我收到资料，那是因为你可能离震央比较近，这个东西要你稍微离震央远一点点，那个 P 波跟 S 波它传输的时候需要一段时间的，你才有机会这样子去收到一个地震预警。那最近地震刚过，然后余震也比较多，大家对于地震的警觉性也比较高一点，所以希望这个 App 可以稍微的让你减轻一点随时会发生地震的恐惧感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分享到这边了，希望对你会有帮助。我是宇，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